时间哦。好，来，大家最想知道的就是我身上的吊带裙吧。好，已经很多人看了很久，不知道到底要如何下单，似乎一直在等妞妞直播。小 A 也可以吗？当然可以，绝对可以，而且你会爱上它。里面的衬垫洗衣机洗久会变形吗？其实这种大概一两百块的东西，我不太建议用洗衣机洗，一定会洗坏的啊！就建议大家在洗澡的时候放在洗脸盆就可以了，或是手洗稍微搓一搓就可以了。好哦，好来，这个牛仔裙呢，妞妞现在穿，它扣子比较多啦，所以出门可能要提早一点点。好。穿的时候呢，跟大家讲，全部扣子都要打开，大概要开到这边你才穿得下哦。这一款呢，已经卖快剩个位数快没有了，但因为有很多粉丝还是先抢购了，很多粉丝还是不敢买，因为不知道到底尺寸如何，非常多人想要哦。好，我先来介绍它。第一个呢，它的长度是我特别帮大家挑的长度，我觉得介于小腿之上是穿起来最显瘦的。那只要搭平底鞋、凉鞋、小白鞋、球鞋都可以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来讲一下它的后面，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后面也都是非常非常的瘦。再来，很多粉丝想要问尺寸的问题。好，妞妞本身都是穿 S 号的，但是呢，因为妞妞的骨盆比较大，所以当我穿上这件裙子的时候，我的骨盆是会卡住的。好，如果你不喜欢这一种合身卡住的感觉，建议你买大一个尺寸，它就会变成宽松，不会卡在你的屁股上。如果你跟妞妞一样喜欢穿有腰身的，你就买正常尺寸就可以了。像我们那个公司的小编小帮手啊，他跟我一样是买 S， 但是他屁股就不会卡住，因为妞妞可能有生过小朋友，我的骨盆这边比较宽，所以他其实还是算正常尺寸哦。好，非常好看，他是正常尺寸，只是说我穿这一件其实他不会是整个顺的，然后是宽版的，这边是窄的哦，大家应该看得出来。所以有时候它跑上来，你可以把它往下拉一点点这样子。再来还有一个问题，今天粉丝有问我，妞妞这边会不会有空洞？绝对会有，因为它是做排扣的啊。所以有没有发现这边有一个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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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个洞这是正常的哦，但是不会让大家曝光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好，有喜欢这件裙子赶快下单哦，因为跳预购的话就要等十天。确定是等十天，因为已经有跟厂商追加了，好不好？很多人订购在等待了。好，然后这次只帮大家选一个，它是算有点棕蓝，有点深又不会太深的颜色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好看耐看。那里面怎么搭呢？任何一件不管是有颜色或是基本款的背心通通都可以穿。好，即使我今天搭一个这个很像内搭背心的也都非常好看，喜欢的建议你真的要赶快买哦，因为这肯定是等一下就会被抢光的款，然后我自己都已经穿了两次了，因为我真的太喜欢了，也不用想说要穿什么鞋或是里面要搭什么，就搭一个白色背心就可以出门了。那原则上如果有尺寸的问题，请粉丝在私讯问我，因为有些人不喜欢合的，他会买大一个尺寸，他想要穿那种就是宽版然后顺下来的，就看每个人喜欢的程度，但是我个人还是喜欢就是合身然后有一点腰身的感觉，有没有？有腰身的感觉，就是合合的。对，我不太喜欢穿宽版的。好哦，真的啊，因为有时候不小心错过会断货，其实也不是妞妞不帮大家追加，是厂商他就断货，所以我也没有办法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就要脱掉咯。有没有什么吊带裙的问题想问我？我要脱掉咯，因为它扣子比较多一点点，需要一点时间。它是真的很显瘦，它是正常版明华，我刚刚有讲，只是说因为妞妞的骨盆比较大，就是我会卡在我的骨盆，但是正常的。然后侧面这边有空洞也都是正常的，因为它是有排扣嘛。有分尺寸哦， S 到 L 嘛，如果有喜欢的话等一下赶快去抢购，因为连假今天还是有很多人在家然后在抢购东西，所以大家自己动作加快咯。